急速赶来。众人见状，赶紧将这个仆人藏起来。狄雷和族长在奴隶们的掩护下逃出城外。此时，狄雷的妻子正要被这个小头头霸占，怎料不轨之事却被人告密。天神的仆人正好抓了现行。就在他们准备夺下伊芙勒手中的刀时，无意间发现了手上的猎户座之印。仆人赶紧将这个消息告诉给天神。天神一听，顿时慌了，因为属于他的时代马上就要结束。狄雷也在暴动前做最后一次讲话，他希望所有人能为自己的族人拼死一搏。于是，在第二天清晨，他们便悄悄混进奴隶的队伍中，并趁机将武器埋在黄沙里，准备随时发起进攻。此时，狄雷边拉巨石边观察周围的情况，等到时机成熟后，他们故意将巨石偏离了路线，以此来吸引监工的注意。为了给同伴去卸掉猛犸象的绳索争取时间，勇士只好默默忍受皮鞭之苦，直到解绳索的男孩发动进攻。这场反抗之战也就此打响。刚才忍受屈辱的老黑终于可以发泄心中怒火。